德国总理舒尔茨26号在社交媒体表示，将会向乌克兰提供1000枚反坦克武器和500枚毒刺防空导弹。他说，德国有责任尽其所能地支持乌克兰抵御俄罗斯军队。德国政府发言人斯蒂芬表示说，这些武器将会尽快交付，以支持乌克兰军队。这一举动标志着德国的路线发生了重大变化。此前，德国一直奉行不向冲突地区运送武器的政策，拒绝向乌克兰提供致命性武器。希腊总理米佐塔斯基2月26号致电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，表达了希腊对乌克兰以及乌克兰人民的全力支持，并重申希腊支持对俄罗斯的严厉制裁。他说，希腊准备在乌需要的领域向乌克兰提供援助。泽连斯基感谢了对方的支持态度，同时他也要求希腊继续在欧盟框架内对乌克兰提供支持。据悉，希腊卫生部正在向乌克兰运送医疗用品。